2005过新年，等过年，摒扫青屯大门帘，炊粿煮菜等团圆，烧金放炮拜祖先，穿新衫换新鞋，摕红包算新钱，讲好话分福气，四界行春过新年。摒扫青屯大门帘，炊粿煮菜等团圆，烧金放炮拜祖先，穿新衫换新鞋，摕红包算新钱，讲好话分福气，四界行春过新年。